越战时期的炸弹之王 B-52 都无法挂载，威力相当于小型核武器。在越南战争期间，美军曾使用过一款威力堪比小型战术核武器的重型常规炸弹 ,B-52 燃料空气炸弹。这种炸弹绰号雏菊切刀炸弹之王，在越南战争中用来摧毁大面积的丛林为直升机开辟起降空间，以及在海湾战争中为地面部队扫除雷场开辟道路。炸弹之王曾是世界上最大的炸弹，也是所有常规炸弹中最令人心惊胆战的一种。虽然绰号很相近，但是炸弹之王并不是我们熟悉的 GBU-43 炸弹之母，后者的重量更大，并且研制年代更晚。20世纪60年代，美国桑迪亚国家实验室开始了炸弹之王的研制，1970年3月23日首次在越南战争中亮相。这种重达15000磅约6810千克的炸弹，在整个越战期间给越军带来了巨大的打击。炸弹之王最显著的特征就是大而且皮薄，弹壳无法提供挂载所需的刚性，所以无法挂载于美军现役任何一种轰炸机的弹舱内，只得由改装过的 MC-130H 或运输直升机投放。 B-52 其实是一种非常简陋的炸弹，主体就是一个长 3.6 米直径 1.37 米几乎跟一辆甲壳虫轿车体积相当，弹体外壁不足1厘米的筒状炸弹。常规航弹往往会由流线型外形和空气尾翼来维持下落弹道稳定，但这些 B-52 筒筒都没有。 B-52 在投弹时首先打开舱门靠弹体上较小的降落伞来将炸弹拉出机舱，大的降落伞在降落过程中打开以维持弹道稳定，最后在距离地面 0.91 米处起爆。 B-52 的爆炸威力十分巨大，6810千克的总重量中包含约5715千克硝酸铵、铝粉和聚苯乙烯脂肪酸盐混合而成的 GSX 胶质浆状炸药，爆炸时可摧毁11684平方米内任何建筑设施，都将被夷为平地，并使87222平方米的所有人员丧失战斗力。传统的航空炸弹躲进防空洞或者俯下身躲开弹片和冲击波就能逃过一劫，但 B-52 不同，爆炸后带来的超压冲击波、高温、窒息效果足以让杀伤范围内所有地面目标消失或者丧失战斗力。燃料空气炸弹是最具威慑力的武器之一，论实际效果并不亚于战术核武器，是常规武器中最不常规的一种。在整个越南战争中，美国足足生产了225枚 B-52 炸弹之王，除了在茂密的越南丛林充当铺路先锋大展身手以外，海湾战争也在伊拉克丢下了11枚。美国声称一枚 B-52 炸弹胜过20枚飞毛腿导弹。由于其爆炸十分巨大，曾让身处科威特的英国 SAS 特种部队误认为美国使用了核武器。但炸弹之王的缺点也很明显，体积过大不能由轰炸机挂载，只能用运输机投放，对于伊拉克、越南这种缺乏完善防空警戒与打击体系的国家有奇效，但对于同等实力的大国而言，用机动性和隐身能力都很差的运输机去进行轰炸几乎很难成功。因此 B-52 乃至后来的 GBU-43 都在难得到重视，能够搭载在战术战略隐身飞机上的小型化智能化弹药才是未来的发展方向。